卡52短吻鳄，它号称俄罗斯最强武装直升机，在设计之初便对标着美国的阿帕奇，但在俄乌战场上，它却成了被击落最多的直升机。据开源情报统计，俄乌战场上已确认被击落的220架直升机中，卡52就占了210架，损失率高达 25%。这款直升机真的这么拉胯吗？它身上又有哪些独特的设计呢？和俄罗斯的许多装备一样，卡52也是苏联时期留下的技术遗产。在上世纪70年代，美苏冷战正处于白热化阶段，而武装直升机自然也是美苏双方竞争的焦点之一。当时，苏联空军的主力攻击直升机是米24鳄鱼。这款直升机的设计定位比较特殊，是一款多用途武装直升机，属于运输攻击混合型装备。这种设计导致其在专用反坦克能力上存在明显短板，机身较大，机动性不足，面对地面装甲目标时的打击效率有限。而在1975年，美国休斯公司又推出了 AH-64阿帕奇专用反坦克直升机。这款装备的出现彻底改变了攻击直升机的发展格局。阿帕奇的设计堪称独特，它采用双发动机设计，2台发动机分别布置在机身两侧。这种布局不仅提升了动力输出，还增强了生存能力，即便一台发动机受损，另一台仍有可能正常工作。此外，阿帕奇还搭载了专门的反坦克导弹和先进的瞄准系统，是一款为摧毁地面装甲目标而生的装备。而苏联的米24虽然也是双发直升机，但2台发动机并排安装在货舱顶部，一旦其中一台被击中，另一台很可能会同时受损，生存性远不如阿帕奇。为了应对这一威胁，苏联在20世纪70年代初启动了新一代专用攻击直升机的研发项目，而参与该项目竞标的是苏联2大航空设计巨头卡莫夫设计局和米里设计局。这2家都是苏联顶尖的直升机研发和设计机构。对于米里设计局来说，他们此前拥有多个成功的直升机项目，且在重型、超重型直升机领域长期居世界首位，拥有深厚的技术积淀。之后，他们为该项目推出了米28直升机。这款直升机在设计上参考了阿帕奇的思路，它采用的是双座布局、分离式发动机和专用反坦克武器，整体设计中规中矩，但可靠性较高。而卡莫夫设计局深知，想要在竞争中脱颖而出，就必须拿出差异化的创新设计。于是，他们将目光投向了自己擅长的共轴反转旋翼技术。什么是共轴反转旋翼技术呢？一般来说，传统直升机都是依靠单个主旋翼产生升力，但主旋翼旋转时会产生反向的反作用力，导致机身有旋转的趋势，因此需要安装尾桨来抵消这种力，维持机身稳定。但尾桨也存在明显的缺陷，它一旦在战斗中受损，直升机就会失去平衡，陷入无法控制的旋转，最终大概率坠毁。而共轴反转旋翼技术就是在同一根主轴上上下安装2组旋转方向相反的旋翼，2个旋翼旋转方向相反产生的反作用力相互抵消，不仅不需要尾桨，还能产生更大的升力，让直升机的机动性大幅提升。更重要的是，即便尾部结构受损，直升机也能依靠双旋翼的平衡作用安全着陆，生存能力显著增强。卡莫夫设计局在海军直升机领域早已成功应用共轴反转旋翼技术，最具代表性的就是卡27反潜直升机。除了旋翼设计，卡莫夫设计局还特别注重飞行员的安全。总设计师谢尔盖·米赫耶夫曾明确表示，直升机最昂贵的部件是飞行员。基于这一理念，最初的原型机 V80 采用了单座布局，目的是减少经验丰富的飞行员伤亡风险。同时，这款直升机还配备了弹射座椅，这在当时的直升机领域是极为罕见的创新。尽管弹射座椅在固定翼飞机上已广泛应用，但直升机的弹射需要先炸掉旋翼，技术难度极大。苏联也是少数掌握这一技术的国家。后来，这款原型机发展为了卡50黑鲨直升机。最初的设计定位不仅是反坦克攻击机，还兼具便携式防空系统的功能，配备了短程防空导弹，用于对抗敌方直升机和低空飞行的飞机。虽然让直升机去对抗喷气式飞机听起来有些不可思议，但在实际战场中，喷气式飞机在远距离上确实难以锁定灵活的直升机，这种设计在当时有一定的合理性。1990年，卡50获得苏联政府的正式批准，开始批量生产。由于性能突出，当时俄罗斯政府甚至取消了米28项目，卡莫夫设计局似乎迎来了辉煌时刻。但好景不长，1991年苏联解体，俄罗斯的军事研发陷入停滞状态，而卡50的量产和列装也受到严重影响。更重要的是，单座布局的缺陷在后续测试和实战中逐渐暴露，为卡52的诞生埋下了伏笔。卡50的单座设计初衷是减少飞行员伤亡，但在实际使用中却出现了严重的问题。在一次关键测试中，飞行员需要在低空飞行，规避敌方防空火力的同时，找到并摧毁靶场上的25个隐藏目标。
最终米28命中24个目标，而卡50仅命中1个。问题很明显，单座飞行员需要同时承担飞行操控、规避防空、搜索目标、操控武器等多项任务，在复杂战场环境下根本无法兼顾，大部分时间都在躲避攻击和维持飞行姿态，甚至难以发现目标。这一缺陷在车臣战争中进一步凸显。在实战中，卡50首次投入实战后，虽然速度快、火力强，但仅凭单个飞行员根本无法完成复杂的作战任务。他必须与卡29直升机协同行动，由卡29提供目标指引和支援，才能勉强达成作战目标。与此同时，米里设计局对米28进行了全面升级，推出了米28N 型号，新增了雷达系统，升级了光电设备，并且解决了此前的短板，重新获得了俄罗斯军方的认可。1990年代末，俄罗斯政府正式终止卡50项目，转而采购米28N，这使得卡莫夫设计局陷入了困境，但他们还留有了后手。卡50在研发期间，卡莫夫设计局还同步开发了一款双座版的卡50原型机。这架飞机原本用于侦察和战场指挥，为其他直升机提供数据和瞄准信息。在卡50项目终止后，卡莫夫设计局以这款双座原型机为基础，全力研发卡52攻击直升机，试图挽回局面。卡52保留了卡50最核心的共轴反转旋翼设计，同时针对单座布局的缺陷进行了全方位优化。主要升级包括以下几个方面。首先是座舱布局，卡52采用双座并列布局，一名飞行员专门负责飞行操控，另一名则专注于操控武器和战术指挥，彻底解决了单座飞行员任务过载的问题。这种布局在攻击直升机中并不常见，大部分攻击直升机采用前后双座布局，但并列布局能让两名飞行员更好地沟通协作，共享仪表信息，在执行指挥任务时更具优势。而且卡52换装了 VK2500 发动机，相比卡50的发动机功率更大，不仅提升了有效载荷能力，还增强了爬升速度、最大飞行速度和机动性，综合性能超过了美国的阿帕奇直升机。在武器配置上，卡52的机翼下设置了6个武器挂架，而卡50和阿帕奇均为4个，火力密度显著提升。在航电系统方面，卡52还配备了地形相控阵雷达，具备地形测绘和目标探测功能，可在复杂环境下发现远距离目标。经过这些升级，卡52成为了一款集攻击、侦察、指挥于一体的多用途攻击直升机。它既保留了卡50的核心技术优势，又弥补了其设计缺陷，整体性能达到了世界先进水平。2011年，卡52正式列装俄罗斯空天军，并逐渐成为俄军攻击直升机部队的主力装备，而且还出口到埃及等多个国家。2014年，俄乌冲突爆发后，卡52首次大规模投入实战，但其表现却充满争议。有数据显示，在俄乌战场上被击落的220架直升机中，卡52就占了210架。这一数据引发了外界对卡52性能的广泛质疑。但只要深入分析后，就会发现卡52的高损失率并非完全源于装备本身的缺陷，而更多的是俄军初期战术运用不当导致的。战争初期，俄军错误地将卡52用于在争夺制空权的正面冲突当中，甚至让其挂载飞制导火箭弹，在低空执行突击任务。这种用法忽视了现代防空系统的威胁，与美军在海湾战争初期使用阿帕奇的错误做法如出一辙。当时美军33架阿帕奇挂载飞制导火箭弹执行低空攻击任务，结果1架被击落，30架严重受损。美国人从这次失败中吸取了教训，意识到先进攻击直升机不能用于低空近距离突击，而应依靠远程精确制导武器进行超视距打击，避免进入敌方防空系统的射程。但俄罗斯人花了将近1年时间才明白这一道理。在调整战术后，卡52开始利用 9K121 旋风导弹的远程打击能力，在乌克兰防空系统的射程之外实施精准打击。同时，俄军加强了对乌克兰防空力量的压制，卡52的损失率大幅下降，近2个月已降至最低水平。除了战术问题，卡52自身也存在一些设计和使用上的缺陷。首先是导弹制导方式相对落后，目前配备的 9K121 旋风导弹属于激光制导导弹，这种导弹并非发射后不管的武器。在导弹飞行过程中，直升机需要持续用激光照射目标，这就要求直升机必须保持稳定飞行，不能进行大幅度机动，这使得它容易成为便携式防空导弹的目标。乌克兰军队就曾多次使用反坦克导弹，利用卡52制导期间机动性受限的弱点将其击落。其次，卡52在携带重型载荷时会产生强烈震动，这一问题限制了它单次任务的武器携带量。造成震动的原因可能是多方面的，既有设计上的瑕疵，也有维护不善、部件磨损老化等。此外，卡52的导弹防御系统存在误报问题。在叙利亚战场的实战记录中，卡52就曾误报过被猎豹和罗兰防空系统锁定的情况，
而这2款防空系统在当时的叙利亚战场并未部署。这些误报不仅会干扰飞行员的判断，还会浪费夜光弹等防御资源，增加被真正威胁击中的风险。但即便存在这些问题，卡52的技术优势在实战中也得到了充分验证。共轴反转旋翼设计带来的高机动性，让它能灵活规避防空火力，在复杂地形中快速机动。弹射座椅多次成功拯救飞行员的生命，在直升机被击中后，飞行员可通过弹射系统逃生，大幅降低了伤亡率。更令人印象深刻的是，有实战记录显示，一架卡52在失去整个尾部结构的情况下，依靠共轴反转旋翼的平衡作用，成功安全着陆，这印证了其出色的生存设计。从作战效能来看，卡52的表现并不逊色于美国的阿帕奇。为了应对实战中暴露的问题，俄罗斯已启动卡52的现代化升级计划，推出了卡 52M 改进型。卡 52M 的列装有望让这款争议不断的攻击直升机重焕生机。